小朋友没有相机的，拍拍手，给他们鼓励啊！许天中就是追求咱的良心，大家拢咱的希望幸福，咱的好看齐。许天中，咱的。每一位委员呢，对咱的乡亲真照顾，是咩？那会可以用啊。那么，我希望咱许天中议会多来入往，其他的议会赶快好不好？有请咱的议会的许天中大会到这边来发挥意义。
差不多安尼。有时候想要去叫。我水无，水无，咁想要受这叫的。